各位观众朋友，我们在关心今天的天气。那么今天全各地都是相当的晴朗炎热，预计明天也会是类似的情况，而且高温可以来到这个35度以上，尤其在这个都会区，另外还有一些局部都是呈像气流的一个地方，背风侧的地方要特别注意，所以提醒大家多补充水分跟注意防晒哦。这个紫外线也是很强，另外山区还有临近山区的地方会比较容易有午后雷雨，大家如果中午过后前往山区的话，要特别注意天气的变化。那么预计像这样子炎热的天气会至少持续一个礼拜，也提醒大家可能要开始适应像这样子比较炎热的天气。来看一下这个云图就可以知道为什么天气这么热，因为我们台湾在太平洋高压的笼罩之下，云量很少，因为里面都是这个沉降气流，所以云量啊这个长不太起来。那么也可以看到比较多云的地方是在北方啊，这个长江流域以北的地区，另外在中南半岛这附近，甚至连南海北部的云量都是相当的少，最主要就是受到太平洋高压所笼罩的影响。那么预计像这样子高压笼罩的这个天气的话，会持续大概一个礼拜左右。那么会有一些变化的话，就是南方可能有一些在这个太平洋高压南边的这个边缘，有一些水汽在这个地方消消长长，它有的时候这个高压位置比较偏北一点，或是水汽是要往北边偏一点点，可能就有一些下雨的机会，或者说水汽增加造成午后雷阵雨增加的一个情况但是目前大方向大环境来说，还是都是以这个太平洋高压笼罩的这个天气为主另外来看一下什么地方容易下雨，就刚提过了，山区还有临近山区的地方什么时候容易下雨，就是在中午过后但是这个下雨时间也不会持续太久，通常在傍晚到入夜之后都这个雨呢都会停下来，所以呢这个雨是不会下太久，累积雨量预计也不至于说太多，但是提醒大家在下雨的当下雨势会还蛮急的，所以还是要注意这个天气的变化跟注意安全来看一下未来四天的这个降雨的范围可以看到都是在山区跟这个山区附近那么这个降雨的范围不算是很广，累积雨量不见得会很多，但是就是刚刚提醒过大家了，下雨的当下雨势会比较急。那么特别要注意的是温度的部分，北部的话低温是27到28度，中午高温34到36度，相当的炎热。在南部的话，低温是在我们这个中部的话呢，低温是27度，中午高温也有32到33度，局部地区可能温度还要再更高一些比较热。南部的话，低温是28度，中午高温32到33度所以提醒大家，这个未来几天不只是这个比较炎热的这个天气，那么山区偶尔会下一些午后的雷阵雨。那么也提醒大家，这样子的天气会持续一个礼拜左右，所以提醒大家要特别的注意。以上就是今天的天气，明天再见。